都有啊，其实主要这一段就是，一般习惯还是先把那个结构嘛，你就看哪一列哪一栏，好，然后可能这个判断因为会出错，这个如果你上面这个螺这个没有加的话，底下这边会因为里面空的会造成错误哦。OK，那礼拜六写完，礼拜天其实可以直接复制，稍微改一下，好，OK，底色跟字的颜色稍微变更就 OK 了，好，那。还原的话，其实就用 range 直接还原就 OK 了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最难的这个就是年历的部分。那年历的写法啊，我们基本上哦，我这边其实就是把刚刚的动作全部再做过一次。我先 demo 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基本上哦，大概就是，哎，这刚刚这个是刚刚的。好，那年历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有一个清除啦。不过这个清除哦，我就想说怎么样清会比较。啊，再来就是加上去2020啊，按确定，OK 好，那我这个年历的做法啊，其实，主要它是要清除这个范围里面的东西。那我前面讲过，如果你要清最快的话，还是用 range。但问题是，我要保留第一个日期，所以我在想了一个方法，干脆怎么样，先把这个日期先存在一个变数里面，等到它。用 range 清空之后，再把那个变数里面的东西再丢回来。好，所以我写的方法，这我想到了啊，有没有？就先把这个东西先存在一个变数，然后清空之后再把它丢回来。所以这个地方哦，第一个清除哦，我就写成这样。那之前有同学好像就看不太懂哦，所以我就说一下哈。所以刚刚写哦，先把 range A2 里面的东西怎么样，先丢到一个变数叫 A。名称你可以叫 A 叫 B 都可以了哈，反正或 X Y 都可以哈。然后我再用什么呢？把里面的东西清空。OK，那清空的话呢，我用什么？Clear Contents。因为如果你用 Clear 的话，会变成连格式都清掉，连那框线都去掉，连它的日期格式也全部，那就会产生错误。那再来怎么样？把 A 里面的值再丢回到有没有？丢回到 A2。那最后呢，我干脆就还原格式。可是还原格式刚刚我写过。所以我不用重写，我用 call 还原格式，把这个名称放在这里就可以了。它就怎么样，清空资料，再还原格式，这样就 OK 了。哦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要写那个什么年历。那年历就是把刚刚的动作全部都再做过一遍。不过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这个难度是蛮高的，因为这个我也想了方法，用什么方法可以最容易可以完成这一件事情。因为不容易写错，所以我们大概可以把它拆成几个地方，拆成几个步骤。第一个，input box，OK 哈，所以基本上呢，我把它拆成输入第一天。那我用的是一个 input box，这个 input box 哦，它有一个特点，这个 input box 哦，就是说如果今天请输入年份，假设我输入的是 AAA 的话，因为你一定要输入数字，可是如果输入不是数字的话。它不让你过哦，也就是说，这个 input box 还蛮方便，是它一定要输入正确的那个数字，它才会去执行后面的动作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用个 application，它里面有提供一个 input box 的这个方法那我只要跳出来讯息给它，后面加一个 type type 指的是什么？等于一的话，意思说里面呢只能够用数字。啊，至于说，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，你可以在 input box 按 F1，它会跳出来啊。其实我是参考这个里面的说明，一好像是数字，那如果是其他的话，如果你要是type，所以你可以往下找 type，里面会有一个 参数叫做 type，那你那个 type 的话类型在这里，你底下会说明，如果是一的话呢，是只能输入数字。如果是输入二的话呢，就只能输入文字，好，以此类推啊。我觉得这个还蛮方便，所以我用 input box 好，那输入完之后的话呢，假设我输入的是2020，那我要丢到这边的话，好，记得就是2020还要串接1月1号，OK。因为如果你让人家直接输2020斜线1月1号的话，感觉好像不方便，所以我就比较贴心一点，我就怎样把它放到这边，然后再串接什么1月1号。串完之后再丢到这边来，哦，所以你会发现，第一个我先把里面的先清除掉，好，然后如果我今天要输入的话，就输入
2020， 好，确定之后的话，那因为 A 里面只有 2020， 丢到这边不 OK， 所以怎么样？我就2020再串一个1月1号，再丢到这边来 ，OK。那因为原来格式是民国年，所以它也是109，自动109。那接下来就是产生每个月的第一天哦。那怎么做？哎，我们不是什么，哎，我们之前是先丢这个，在这个，所以这个的位置哦，基本上因为它是横向的，不是纵向的哦。那所以哦，我们写法呢，就不是 for i， 而是 for j 哦，特别注意哦。好，这个可能要慢慢又一个方向哦。之前的话是 for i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是第二栏，所以呢 for i 啊 for j 等于第二栏到第十二栏，有没有？二到十二栏做什么呢？哎，特别注意，很麻烦的一点就是说哈，因为呢我的 j 是数字，可是我将来要丢过来的东西它是文字，就是 b 栏 c 栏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如果我们之前用 i 比较容易，因为 i 是列号，列比较 OK。但是如果栏的话呢，我就产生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这个栏要到底要怎么做？所以我后来哦，我就当然一样的方法，就是sales 哪一个呢？第二列一定是第二列的第 j 栏，等于什么呢？你这个后面一样哦，把那个我们之前的那个公式，之前公式还有这边要保留，好，把它什么贴过来。复制一下啊，取消，贴到我们的 VBA 里面哦。所以这个特别重要，如果是栏的话是这样子，但是问题来了，我如果希望怎么样，当它向右的时候哦，它应该怎么样？它丢这个的时候呢，它应该是从 B 开始，有没有？这个是哎不跟哎跟着应该是 A 啦哈、哦。所以呢，这边的话呢，现在丢，假设我现在如果把这个公式全部丢过去的话，把这边直接执行一下，那你会发现全部都是2月1号，有没有？为什么？因为整个丢都是 A2 了，那我应该怎么样？把这边改成 B2， 有没有？ C2 以此类推。那所以呢，这边我就想了一个方法，有什么方法最简单呢？后来想了一招，就是我干脆怎么样，在上面做一个变数，这个变数就是一个字串。字串里面的话呢，那里面就放什么？就是里面的栏的那个这个字啊，好，比如说我今天希望放到这边的时候呢，它刚好就放第一次就放 A， 第二次的话就放 B， 以此类推，所以我上面可以给它一串 A， 有没有啊？但因为一般习惯是 A B C 的，可是我希望哦，从第二个抓 A 放到这边来，所以我的做法是这样的哈，第一个一样什么？把 A 切开来，然后选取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，一样 AND 再移到中间。可是你不能说你直接放个 J 啦，好、哦，这里可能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说我必须用 MID 是什么？切那个字过来，切哪个字呢？切上面这个 COL， 所以 COL 逗点，哎，哪一个字啊？那它 J 先从2嘛，哈 ，for。J 等于2到12，所以2第二个字刚好就 A 嘛，然后几个字逗点一个字后括弧一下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如果我现在把它执行的话，把它拉回来 ，OK， 你可以看到执行，哎，这个时候有没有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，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了哈，只是说这个相对比较跟之前的那个 I 相对的比较稍微又困难一点点，主要是什么？它这边栏是用那个数字哦，可是我里面的公式必须要是文字哦，所以我就想了一招，哎，用这一招哦，但是难度会相对比较高，给各位参考哦。如果将来你是用丢公式完成的话，可以用这个方法啊。另外底下那个更复杂了，我后面就是从那个第三列到第32列，这没问题。第一栏到第十二栏，那里面要做什么？一样丢公式。所以丢公式的话，哇，这个更大一串。那我怎么丢啊？我示范给各位看。如果细节，请各位回去自己再看过啊。那我就把这个公式怎么样？底下的公式复制，一样怎么样？做之前一样的动作。一，先贴到记事本里面，做什么呢？先过滤成，假设 Ctrl H， 一个变两个嘛，这个一定要做，好，然后把它复制过来。到哪里呢？到这边，贴到我们的公式里面。我这样取消一下啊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
就是要怎么样改变里面的东西。A 二不是只有改列哦，之前列这个二，这三个二是之前列的部分，所以其实比较简单，我先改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，好，然后呢再把它空白，这个 A 二的二先改一下。OK， 好，那下来的话呢，我就可以怎么把它丢？不过特别注意，就是这个时候哦 ，A 这个 I 的值是从3开始，但是我这边应该丢的话，应该是 A 2吧，就它上一列哦，所以特别注意这个 I 要必须什么减一哦，不然的话会变成少一列哦，哦，那最常错，所以这 I 必须要配合上面，必须要把它减一。OK， 那我把它全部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边执行一下，哎，跑完之后你会发现底下这些啊，我丢到另外一个，应该丢这个才对，好，明白，这个不影响 ，OK， 再把它再把拉回来一下，我让它全部跑完 ，OK， 那你会发现1月的都 OK 了，可是2月的不 OK， 为什么？因为我必须怎么样，把这个里面的公式 A 变成 B 嘛。所以 A 变成 B 的方法其实跟刚刚一样，就是怎么样，一样在上面多一个字串，然后把这个 COL 放到这个 A 的位置哦。所以最难的地方在这里哦。所以第一个 A 先 delete 掉，移到后面，然后空一格 end， 打一个 mid， 刮弧什么 COL 逗点 D 缺一个逗点抓一个字后刮弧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OK， 所以这个只是说拿这个第几个字哦，所以第一次放 A， 第二次放 B， 好、哦，那一样的做法啦。所以我如果 A 做完之后的话，我可以嘛把这个这一串哦，其实基本上就是这个边一直到这边嘛，复制一下，然后一样这个 A 拿掉，然后把它贴到这边来。我、哦、记得不要贴错哦，空白如果多的把它 delete 掉。OK， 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这个 A 好、哦，然后 delete 掉。移到这边贴上一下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我试一下给各位看，理论上这样应该就完成了、哦、把它拉回来执行。哎 ，OK， 二月嘛哈，三月、四月，哎，没问题。底下有没有错？没有错 ，OK 哈、哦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？再把格式加上去，我们一样 call 就可以了。哦 ，call 那个格式化日期执行 ，OK， 就大功告成了。哦，不过这个当然哦，难度相对比较高了哦。各位就是先参考一下，这个最后的难度已经爆表了哦。不过好像最后没有讲完，好像感觉就差那么一步哦。所以最后呢就这样，我就直接执行2021好了哦，再按确定，它这个可以拿掉了，那它就全部跑完了。OK， 好、哦，好了，画面还给各位啊。程式部分的话呢哈、哦，在云端上也有哦。如果各位要参考的话。可以哈、哦，把那个程式呢再拿来看看哦。不过这个仅供参考了哈、哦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难度太高，你可以暂时先打住，没关系啊、哦，因为你也许你现在的功力还不到那里哦。然后硬是要，不过细节我刚刚我那个落录一下来哦。如果等到你功力 OK 的话，你再看啊。如果你慢慢你都可以看听得懂看得懂了，那表示你就可以更上一层楼。真的一键要完成所有报表就不是什么困难的事情。 OK、哦、所以这边的话、哦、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、哦、就先讲到这里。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讲完日期与时间函数这个单元，那下一个礼拜的话我们要再往前推进、哦、就是数学跟统计类的、哦、里面的话有更多更重要、哦、而且更稍微又更困难一点点的东西哈，那当然，所以请各位回去务必哈，一定要留一点时间，记得哈，要实做了 ，OK 哈 ，OK， 那我们今天先到这里哈。